Hello，大家好，今天必须给你们安利一款我最近看到的宝藏 AI 工具。不管你是想随手做一张创意图，还是想到一些灵感，直接生成图片，这个 AI 工具通通都能搞定。它是一个永远免费的 AI 纹身图工具，最大的亮点就是没有订阅费，它也没有积分系统。甚至没有隐藏费用，你唯一需要的成本就是发挥你的想象力，通过它就可以把脑海里创意变成精美的图片艺术。不管是超现实的奇幻场景，还是写实风格的插画，它都能帮你实现。在这里，你可以通过它把脑海里面的创意变成精美的图像艺术，它都能帮你实现。如果大家对这个 AI 工具感兴趣的话，我会把这个链接放在我的视频下方描述栏，你直接点进去就能操作。这里进入它的官网之后，我们会发现它是一个简洁的英文画面哈。这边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谷歌账号登录，或者是邮箱注册登录、iPad 登录。在这边我还是用我经常用的账号，谷歌账号登录。登录成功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简洁的一个英文界面哈。这边我们点开我们的沉浸式翻译，在这里我们可以浏览社区用户最新发布的作品，还可以复制他们的提示词来生成图片。有了这样一个 AI 工具，我们零基础的朋友也能轻松搞定。这里我直接给大家上手演示，保证你看完就会用。这边我们可以，如果你想自由发挥的话，这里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创造，点进去。在顶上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我们可以把脑子里面的奇思妙想直接落地。不管你是做自媒体还是爱记录生活，点进来之后，核心就是这个输入框。你想生成什么，直接把想法写进去就行。比如说我现在想做一张星空下小狐狸奔跑的图。在这边我们可以加上我们的这边有一个主题，这边可以加上它的一个地方、表情符号、风格。比如说我想加上一个彩虹的风格。这里它都有彩虹，还有狐狸，还有这一个龙。如果你不想要哪一个，这里点删除，这样它就只是一个星空下在镜面符上的小狐狸奔跑的一个画面。这边我们也可以选择它的一个地方，比如说在日本花园。如果你没有一个思路的话，旁边这里还有一个提示点这里，它会直接给我们生成一个提示。这是一个非常详细的一个提示比如说我们想让它换一个场景，这边我们这里有一个风格，我们这边可以把它换一个，比如说想画一张漫画风格的，这里它就直接给我们做成一张漫画风格的一个图片了。比如说我们想做一个 3D 卡通风格的，点了 3D 卡通风格之后，它这边就直接给我们生成一个 3D 卡通风格的一个图。做这个图片真的非常的方便我们直接在这里写好提示词，点击生成，直接等待生成的结果出来，它也只需要几秒的时间。比如说我们想生成一个梦幻插画风格的图片，如果你不加任何的一个场景提示或者是地方，它就直接生成，它就直接按照我们的这个提示来生成它的一个图片点这一个按钮，它还有不同风格的一些比如说我们想要一个巴洛克风格的，它直接就变成这一个风格，看起来这边我们还可以选择一个抽象的，这里它直接又变了一个。我们把这几个点好之后，它就有了一个像素艺术风格，还有巴洛克抽象动漫风格的一个图片就生成出来了。
在这里生成出来的图片真的超快，完全不用等半天啊。好，如果你觉得这个图片做着非常满意的话，这里还有一个下载的按钮，好，点这里直接就把我们的图片下载下来了。好，也可以直接分享给你的朋友，或者是想发朋友圈、小红书，下载就能直接保存到电脑里。好，在这里给大家一个小提醒，写英文的话，它英文提示生成出来的图片，它都会生成的更精准。不管我们是做动漫的，或者是现实风格 3D 动画都可以。比如说我们想做一个少年在雪山顶端张开双臂，镜头从背后慢慢升起，太阳穿透云层洒下光芒，冰晶反射出彩虹，气氛纯净震撼的一个效果。这边我点了一个动漫它直接给我们生成一个动漫的一个效果了。我们选一个 4K 真实的一个效果，看一下它的这里是一个女巫翻看一个魔法书的一个提示。比如说我们让它换一个地方，在卧室，在一个乡村教堂、魔法森林。好，我们在上面都可以自己切换来使用。你觉得切换出来做出来的效果，你就觉得哪一个比较满意的话，你就切换出来的效果可以做到你直接满意为止。好，点这一个键点中间这一个键，它可以生成就是一个比例的一个调整。比如说你想生成一个1:1的，或者是9:16的都没问题。好，这1:1的话，它适合做头像我们的16:9适合做壁纸或者是视频封面，9:16的话适合手机竖屏。同时，你还能自由切换画风比如说我想做一个克里希腊神圣写实风格然后再加上它的一个3D 卡通。好，点选好之后，它2样风格都有了。它是一个我们右边这一栏的话，它是一整套预设好的主题这里有一个主题，我们可以随意组合。比如说我们不输入任何的提示词，直接在这里选一个主题，比如说未来派的房子。再我们再加上它一个沙丘的一个场景，这里是不是房子和沙丘它就呈现在一张图片上面了。比如说我们选一个魔法森林，再选一个魔术师女人它的又换了一个，或者是我们选琥珀中的仙女，看起来真的它的搭配出来的效果真的不错。或者是再选一个进击的巨人我们直接选魔法森林加一个巨人，或者是加上一个小兔子，加上一个迷幻蘑菇。这一个图片做出来真的好好看这样搭配下来几乎可以无限扩展这里我们再加上它一个黑魔王，你看它的里面有魔法森林，还有一只可爱的兔子，还加上一个黑魔王，它就会出现在一个场景里面。再加上一个士兵，这个我们可以自由的搭配来使用我加上一个水晶串项链，好，直接这一个项链就戴到这一个士兵的身上了。我们加上设计太阳镜，太阳镜也戴到这一个士兵的身上。我们还可以加上把眼睛去掉未来派的房子去掉。我们再加上一个3只发光的眼睛，加上翡翠般智慧的眼睛还可以加上自然编织的连衣裙。点出来看一下它又是什么一个效果。好，我们还可以加上它的一个表情符号，我们加上一只小鸟，或者我们加一条龙上去这一个场景看起来加上它的一个表情符号之后，它的这个图片瞬间就提升了一个档次了我加上一个骷髅头，它直接就在图片上展示了一个女人，魔术女人加一个骷髅的一个人物。我们可以多重风格来尝试比如说我们想要一个，当然我们也可以直接拖动这个在不同的位置，
它的风格又会有一个变换。比如说我们拖上边，所以还可以拖到这边，每一个位置它都会把图片做一个调整。如果我们不想写提示词，我们也直接让它这里给我们自动写一个提示词。比如说我写了一个蒸汽汽车，选了一个在云海，它这个蒸汽汽车就生成了一张在云海中画面。真的在这里生成图片非常的有意思。比如说我们把这一个蒸汽汽车应用到4种风格，看一下它会做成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图片哈。这边我选一个现实主义，再选一个抽象风格，朋克风，再加上一个动漫。我们一张图片的话，它可以做出几种不同的风格。好，生成满意后，我们把它保存下来。好，在这里生成的历史也会自动保存在个人的主页里，可以随时去回看。在这里做图片的话，不管你是新手尝试还是设计师找灵感，真的非常的合适方便。比如说我想做一个可持续时尚品牌，做一个宣传图。这里是我们为可持续时尚品牌塑造的一个品牌形象啊。好，图片生成之后，你们看这个效率，它的背景是绿，风格简约又高级，不管是印海报、放官网，还是发抖音、朋友圈做推广，都特别贴合品牌环保自然的调性，比找设计公司排队等图快多了，成本也低。其实用下来你会发现，Huntable最香的地方就是简单又能打。不用学复杂的设计软件，不用想专业术语，我们只要把想法说清楚，它就能帮你落地。不管你是个人创作记录生活，还是公司搞宣传做推广，它都能接住需求。这款工具真的做到了免费加无限制。这个 AI 工具我已经放在视频的下方，大家可以去试试，把你的创意变成视觉艺术。我们做出来的图片有水印的话，我们可以在我们这个极目 AI 来把它的一个水印消除，再导出来啊。比如说我重新上传一张这个图片的话，可以看到它这下面是不是有水印了？我们可以把它拉大一点，是不是它的一个水印就完全没有了啊？而且它的图片也不会变得更模糊。好，我们把这个图层不要的先把它删除掉。这样我们直接把这个图片下载下来。这里我们直接把图片上传上来，把它放大，它的水印这里就没有了。这个图片的话，它是3:4的这一张图片这只要把它拉大一点，它就直接那一个水印就没有了。如果你觉得这张图片不够清晰，我们上面还有一个超清，我们可以点一下它，让它把我们的图片再重新生成一下，让它生成更清楚一点。我们也可以把做出来的图片把它做成一个视频的效果。好了，朋友们，今天我们的视频就讲到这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后期我会更新更多的 AI 知识和 AI 工具。好，我们下一期再见。